都偷偷地嘲笑着我，重复一个梦，谁背对我留下悬而未明的疑惑，窗冷静的心乱了，从前是我没有看得透隐藏的感动段落，竟然没发现过，慢慢察觉心打开了，清醒我深埋的痛慢慢被愈合。我看你刚刚睡着了，想让你睡得舒服一点。哦，明天不是还有讲座吗？我今天可能太累了，刚刚还喝了点酒，我怎么就睡着了？我带全家回去。你们俩晚上就睡这儿吧。不用不用，我们回去就可以了。没事，别把他弄醒了，我再去开间房啊。我那，我走了，赶紧睡，快睡吧。新奇，嗯，早安。早安。起床了？嗯。起来吃早饭了。你抱我起来。嗯。抱。哎呦，吃早饭。喜欢吗？这么丰盛啊。